美国总统拜登日前到纽泽西州演讲，又咳了。Thank you, thank you, thank you. 但这回大家不是把焦点放在他到底咳了几次，而是仔细看总统用右手捂着嘴咳嗽，咳完之后走下台，竟然是用同一只手与民众热情的握手，还与人拥抱，直到最后才戴上了黑色的口罩。画面一出，又引发了网友抨击，这总统的卫生观念有够差的。另外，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过去这个动作也让大家超恐慌。上国会被刑，安倍狂咳不止。第一次他下意识用手遮住嘴巴，放下手之后还抹抹裤子。这一刻大家还能够装作没看到。但是第二次咳，安倍似乎意识到这样的动作不太对，换用手肘遮住口鼻。但是背后的安倍爱将高市早苗再也忍不住了，这眼睛越睁越大，超级害怕的。瞧瞧背后的男官员还故作镇定，但随即调整脸上的口罩，仿佛害怕这病毒趁虚而入。疫情狂烧期间，元首的一举一动都被放大关注。欧盟领袖峰会日前登场，德国总理梅克尔一入场，欧盟执委会的主席立刻走向前，想要跟他握手打招呼。只见他紧握拳头，一脸迟疑，最后才伸出手让对方握，但拳头始终没有松开，遵守防疫期间的外交礼仪。